谭司令，这次多亏了你，要不是你，我哥的事情未必沉冤得雪，妈妈在天之灵一定会高兴的。哦，对了，你跟你妈妈肯定有很多话要说，我就不进去了。也好，那你在门口等我。放心，你一出来就能看见我。那你的功劳我和妈妈说。秀芬，请您给我时间，我一定会让真相大白于天下。妈，谭司令这个人吧，我也说不上他哪里好，但是有他在，我心里总是特别踏实。我喜欢他，但是我们两个总是忽近忽远的，我也不知道他喜不喜欢我。还好吗？嗯，走吧，我回去还有点事要办。哎，你都帮了我这么大忙了，我晚上请你吃饭吧。啊，6点，七宝老街生煎店，不见不散。阎王爷，你还没死。我知道你想死，只不过你中的是麻醉弹，所以那个闵大成已经死了。你隐瞒了杀死穆远航的真相，还不惜献出生命表忠心，是有求于许伯钧吧？哦，对了，崔莲凤的那条凤凰高飞的手绢，不是送给崔姐的，是送给你的，意思是让你顾念穆婉婷的前程。这穆婉婷是你女儿吗？司令，司令，这都快7点了，您忘了穆小姐还约了您一块吃饭呢。快走，快走。好。快点，快点！真是有人了。是我，谭玄林，你让我来的。真的是你啊！我还以为你不来了。怎么会？你怎么喝这么多酒？因为我今天高兴啊，如果不是你，我妈妈和哥哥的仇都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报。谢谢你。来，我敬你。哎，走走走，你喝多了，回家啊。哎，儿子开车，我们去蛇山。车是你的，但你是我的。朋友，所以你必须得陪我去。什么朋友？我才不想当你朋友。那我自己走着去。哎，婉清，好，我陪你去。谭四，开车。我们到了。慢点。
婉清，你看啊，这上海都是我的地盘，我向你保证，只要有我在，你一定会平平安安的。清晨烟雨黄昏尽是温柔，你怀中却似春天，花香布满了世界，良辰好景如夏天，树荫遮住了眷恋，星星与你在秋天，琴声绵绵散落，叶片片轻剪。现在就是那种关系啦。哪种关系啊？就是一起吃饭一起睡觉的关系呗。谁要和你一起睡觉？怎么亲都亲了不想承认吗？嗯，那你去我家向我爸爸提亲好不好？只要爸爸同意了我们就能在一起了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让爸爸同意的。婉清，我现在还不能去你家提亲。为什么？我一个女孩子，舔着脸让你去我家求亲，你说你不去，去不了，还不告诉我为什么？那就算是合作伙伴，也应该坦诚相待啊。是，我能告诉你的时候，我一定会告诉你的。你再给我一点时间好吗？停车！哎，哎，婉清，婉清，婉清，你先上车吧，你穿高跟鞋呢。你别管我！你听我说。婉清，你听我解释啊！你仔细想想，我瞒的你哪件事儿，哪个不是为了你好？啊！我承认，我对你来说不是透明的，只是我不告诉你是有我的原因。我希望你能相信我，信任我。真正的信任，不是束缚对方，而是毫无猜忌，即便在你看不到的地方，你也依然愿意相信。Thank you.